鲜水浮传，内容超玄幻，这是作者辛勤耕耘十年磨一剑，水浒的新传，水浒的新传，精彩连成篇，精彩连成篇，前无古人后无来者，妻子是乃爱，远处国事将重遇，虽死也无怨，报效朝廷征沙场，可怜忠敖汉，水浒新传变造反，敢打赵江山，就算失败就算丧命，活在天边。